察开警车来接你，还可以给你开道。哎，就警察开车搁我们前面，咵给我们开道，就不堵车了，就真够闲的。然后我问了，警察开警车是7000泰铢，开摩托车是6000，主要是我也没见过啥样，我就一样都点了一个。走吧，咱先去这个泰国，带你们见见警察。铁人们太吓人了，我们刚下飞机就看见警察。哇塞，铁人们，我以为警察是在门口接机，结果在飞机下面接机呀。咱就是说，本来以为这警察叔叔就是带我们走下机场，结果办资料的时候，他裤衩把门打开了，不用排队。我去，这签证5分钟就办完了，我取行李也不用排队。铁不是，马上就能看到我订的警车和警摩托了。哇，这个是我们的车，这个是警车，这个是警摩托。这啥车？哇，这俩警察有点帅呀！铁子们，他说我可以坐警车一起走。我这辈子第一次坐警车。真的是一点都不堵车，他一拉那个警笛车就都让开了。我们好像到了。铁们太狠了，这本来3个小时路程，1个点就到了。行了，铁。